今天有 VIP 来我们家了，来看看是谁。我们这里应该会是你看过的企业媒体跟完全不一样的地方，对，唯一不同的就是今天大家上班都准时了。其实这是个仓库，然后里面全部是我们在用钢结构再去搭的。这个是我们最有趣的部门，做内容的。我人生的第一辆车改成一个这样的组合，这个车很极致的。你看这台车十多年了，这个内饰我们可以翻新到这种程度。其实贴车衣比原厂的关系更好。为什么？因为车衣它能保护，并且它刮了你换车衣就可以了。因为我喜欢这句话。喜欢这一句。对，来。每个人至少开过1000圈模拟器，没有1000圈你绝对记不住133个弯道的每个细节。